大家回到演播现场。今天的问题解答，不知道大家弄明白了没有啊？如果还有不清楚的地方，或者还有其他方面的问题，爸爸妈妈以及小朋友们，请写信或者打电话告诉我们。我和猫大哥呀，一定会尽全力来帮你们解决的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又该告一段落啦。是啊，又该为小朋友们出今天的有奖竞答题啦。小朋友们看好了，今天的有奖竞答题目是：军用机器人是新概念武器吗？这儿有3个答案供你们选择：1. 还是个谜；2. 不是的；3. 是的。小朋友们选好正确答案了吗？选好了的话，就赶快拨打我们的全国有奖竞答热线168-99199。告诉你们，我们全国有奖竞答热线每周将产生30名幸运观众，除了每人派送一份非常精美的奖品外，还要从中抽出一份特别奖。特别奖是奖学金1万元，而且我们还会把每周获奖者的名单公布在每周3的《中国青年报》和《中国少年报》上，你们可要多多留意呀。另外，观看 VCD 也同样可以参加有奖竞答，有机会获得大奖哦。哦，对了，小朋友们，如果你在学习和生活上有什么解决不了的难题，你还可以给我们写信，来信请寄湖南省长沙市湘雅路328号蓝猫淘气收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我们明天见，再见。